漫凌霜卧软沙，年来处处食西瓜。大家好，我是少少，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是榕江西瓜。榕江是著名的西瓜之乡，适宜的气候和土壤作为西瓜的襁褓，在亚热带地域结出夏至的果实。西瓜的种植历史很悠久，它可比我爸爸的年纪还要大哦。夏日炎炎之际，初秋即将到来之时，喝不到甜甜榕浆，啃上一口西瓜，秋天你同样可以拥有它。我是一名侗族女孩，我在天下第一侗寨用侗语对大家发出邀请，希望大家会马甬江击西瓜。我为家乡代言，您的家乡有什么美食美景？期待您的分享，让我们一起为家乡上分。